好，我们这组是由方庭慧、蔡淑芬、杨志龙、罗绿纯。我们这次有报告2间大学，一间是长滩大学，一间是犹他大学。那我先由犹他大学开始报告。犹他大学位于盐城湖，这是盐城湖的标旗。然后这是盐城湖的地理位置。那右边是2002冬季奥运在盐城湖举办的照片。犹他是属于摩门教，那右边这张照片是他们的教堂，还有这些都是他们的建筑物。那犹他大学休闲系，他们的历史是由1968年成立，是伍德博士，他是从威斯康星州被聘来的。这是他们的校址、学校地址、电话，还有传真。他们的学位包含学士、硕士以及博士。他们科系的课程认证是由国家休闲和公园协会所认证。接下来介绍他们系所的老师，这是他们的系主任，叫做卡伦佩斯利，他的专长是青年发展跟体验式教育。接下来是丹尼尔·达斯汀博士，他的专长是国家公园政策，还有环境伦理跟专业问题。接下来是史蒂芬·贝尔博士，他的专长是休闲旅游研究，还有休闲治疗。然后是凯利·布里克博士，他的专长是休闲体验，还有生态旅游。接下来是马修·布朗利博士，他的专长是旅游管理，还有户外休闲资源管理。然后是阿德里安娜博士，他的专长是环境学跟政治学。贝特西·库克博士，他的专长是老人活动，还有社区娱乐。琳达·罗尔斯顿博士，他的专长是休闲管理和旅游营销。爱德华博士，他的专长是休闲社会心理学，还有休闲哲学。斯科特·舒曼博士，他的专长是户外休憩教育计划。吉姆博士，他的专长是户外教育课程。玛丽·威尔斯博士，他的专长是青年体育、青年发展，还有体育道德。内森·布里克博士，他的专长是户外休闲教育计划。尼科尔斯博士，他的专长是自然资源休憩。桑德拉·尼格利博士，他的专长是心理健康辅导，还有休闲教育。接下来是课程介绍。他们的课程有分3个部分，一个是陆上课程，一个是雪上课程，还有一个是水上课程。
而他们的毕业门槛，除了一般教育的要求，部门核心还有实习，也是必须要符合的重点之一。那除了部门的要求，电脑能力的要求，还有急救与心肺复苏术认证，也是他们的毕业门槛之一。课程的部分除了通识课程、系定课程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课程，比方说 CPR 能力的具备。再来就是在毕业之前，每个学生都要完成实地考察或者是实习，比方说是户外的探险、社区康乐或者是运动管理、餐旅管理、自然资源规划与管理，或者是旅行的管理，以及油气治疗，这几个学门里面都要选择一项去完成实地的考察或者是实习。接下来是通识课程的部分，包含了写作或者是油气行为以及服务评估等等。这边是系必修的部分，有公园休闲观光基础的课程，或者是公园观光休闲课程的专业准备，然后是休闲与餐旅管理的人力资源等，都是一些系定必修的部分，是一些与休闲有相关的课程。接下来是接下来是介绍入学申请的部分。首先是硕士的入学申请门槛，必须申请的学生必须具备有是公园休闲管理的相关科系毕业，不接受没有相关背景的学生申请入学。再来需要有3封的推荐函，还有学校的入学考试必须要通过，以及一定的托福成绩。这是硕士申请的部分。再来是博士资格的申请，除了要有硕士学位之外，必须要拥有刚刚前述所提到硕士的相关，要符合硕士相关的要求，才可以来申请这个博士的学位。那博士1年只接受1次的申请入学，硕士的话有秋季跟春季入学。再来是奖学金的部分。除了有优秀奖学金之外，还有再有博士的奖学金等，总共有19项的奖学金可以让大学的在学生申请。那它的申请截止日期是在2014年的1月31号。接下来这个是在研究所的奖学金部分，一样有优秀学生奖学金申请。那总共有14项的奖学金可以提供学生们去做申请。申请的期限一样是在2014年的1月31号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犹他大学的美丽的校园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是犹他大学，它在1850年2月28号创立的。这是犹他大学。这是休闲课程里面的实地，刚刚说到的实地考察与实习的课程部分。这是我们的参考资料。接下来是长滩大学。大家好，我要介绍的是加州长滩大学，它成立于1949年，然后它所有的教职人员有1858人，包括967人的全职人员，它的学生人数有35586人，然后它的位置是在于美国的加州长滩。这是长滩大学的基本资料，这里面有它的学校电话、传真，还有网址及 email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长滩大学的收费标准。接下来呢，这个就是在长滩大学毕业以后，它可以授予文学学士的学位，还有管理学硕士的学位。长滩大学里面的专业领域有休闲治疗，还有校园游戏管理与学生服务，以及志愿服务管理、户外娱乐资源管理，还有旅行和旅游管理。他们所属在卫生与人类服务学院里面。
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专任教师的部分。康宁·琼利他毕业于美国加州的长滩大学，然后他也是系主任。然后他的专长是休闲教育以及非营利和志工管理。接下来这位是凯撒琳博士，他是副教授，他的专业领域是户外休闲游戏资源管理以及文化多样性研究方法。接下来这一位是梅丽莎博士，梅丽莎博士她的专业领域是户外游戏与体适能休闲治疗。这位是凯蒂，凯蒂她的专业是领导以及团体课程及辅导技巧。那这位是劳雷尔博士，他是讲师。那他的专业部分是观光旅游规划和管理。接下来这位是丹尼尔讲师，他的专业领域是户外休闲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兼任老师的部分。然后兼任老师里面有这位是玛格丽特讲师，他的专业是休闲事务法律。然后这位是丽塔讲师，他的专业是休闲运动管理。还有贾尼斯讲师，他的专长是推广游戏与休闲活动。约翰讲师呢，他的专长是设施的设计和营运。还有南希讲师，他的专长是休闲服务与社会。马克老师呢，他的专长是休闲娱乐服务。还有帕蒂拉讲师，他的专长是休闲和当代社会。另外，学校还有2位终身职的教师，他们分别是迈克尔博士以及 Johnson 博士。接下来是学位要求，那大学的部分要修满120个学分才能毕业，硕士的部分要修满30个学分才能毕业。那他们的课程说明主要分为基础课程跟进阶课程。那基础课程呢，又有分为休闲娱乐的部分，然后休闲游戏的学程，还有推广游戏的部分。进阶课程，那它进阶课程里面就会有谈到休闲娱乐服务的教育、休闲教育的部分，还有休闲社会当代议题。还有融资休闲服务的管理、非营利跟志工的管理原则，那还有海洋休闲运动的部分。然后系上还有在说到休闲治疗、休闲辅导活动，还有团康活动的部分。那接下来的重点就是在于生态旅游的原则，然后旅游规划跟发展，然后还有一些老龄化的休闲以及休闲的哲学，还有康乐时期的部分。那以上是大学部的课程说明。那接下来是研究所的课程。那研究所就是把大学部比较重要的课程融合起来，然后更专精的去研读，有休闲设施的管理，然后非营利组织的管理，然后还有公园资源的访问啊，一些技巧，然后还有一些研究。那主要它在研究所的部分，就像我们一样，就是在写论文，然后研究法独立的研究，然后让我们发现现在社会发展的趋势，然后还有研究计划书写跟数据的分析。接下来是入学条件，那要进入他们大学呢，你必须获得高中的文凭，然后还有在
年底之前，就是要完成高中毕业，然后才能进入这个大学。然后研究所的入学标准呢，第一个就是要在4年制的大学修毕完成，然后第二个是有被认证的学士学位，那第三个呢，就是你要有良好的信誉，这是他们研究所的入学资格。那奖学金部分的提供呢，他们有提供公园和休闲加州基金会，然后加州专业协会的奖学金，加州公园的奖学金奖项，还有女性康乐活动的部分，还有一个是国家的奖学金。那他们毕业后的发展呢，有以下这些部分。那我稍微说明一下，有休闲社区的休闲活动，然后可以去做休闲治疗部分，然后或者是户外游戏的部分，旅游管理、校园管理或者是学生服务一些自发性的社团，还有体育及休闲活动，那或者是到非营利组织去管理，还有一个部分就是青少年的服务。那这些呢是长滩大学的一些校园风景，还有他们的校徽，还有他们的海报。老师再见喽，拜，再见。I'll see you.